你好，你好，这是我的简历。你是学风景园林的？是的，是的。完了，卡专业，还是二本？对的。卡学历。我看你这上面也没有相关实习经历啊，你想干新媒体？是的，我也是最近才想干的。没经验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你，我先走了。哎，你别走啊，我给老板打个电话。好的，对老板，风景园林的。对呀，二本，新媒体。好。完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浪费您时间了，刚给我老板打电话。没事。是这样的，您风景园林这么好的专业还愿意来我们公司，实在是荣幸。因为害怕给您开的工资不够，留不住你，所以我刚刚给老板打电话，特为您申请了10万块钱一个月，您还满意吗？啊，10万？是的，我们也知道风景园林这个专业确实特别抢手吧？这样周末双休，早10晚4，工资按时到账，包吃包住。你没有在和我开玩笑吧？上2休3，可线上自由办公，岗位一直留到您正式毕业，直接上班，不用实习，不能再加了啊！